睡眠因呼吸失调造成的打呼噪音，不仅仅影响同诊者的睡眠品质，也深深伤害本身的健康。自认睡得好而不理会睡眠打呼噪音，是许多人的通病，但这是对自身健康与同诊者睡眠品质不负责任的态度。珍爱自己与同诊者，面对睡眠噪音伤害是刻不容缓之事。睡眠噪音伤害自身的范围非常之大，有几个方面是特别有感的。睡眠品质不佳，造成日间精神状态萎靡，呼吸道容易阻塞，打喷嚏、流鼻水，肠胃功能出问题，筋骨僵硬，皮肤状态不良，心情容易起伏，低潮、忧郁等等现象。认真面对睡眠品质是人生重要的课题，也是 CP 值超高的投资。减量呼吸是降低睡眠噪音最基本的习惯与观念，日间养成减量呼吸的习惯，睡眠噪音自然会慢慢改善。想知道更多，欢迎加入YouTube频道，疗愈身心的勇气。每周3晚上7点由Book Clean医师一言的直播节目，如有需要可线上讨论。